就这么搞。我走。出来个，快点上来，你们快点救！先上来先。不会。先上来先嘛。那站着，先救放心。我得打救护车不要了。这打救护车不得嘛？放来，偷进肚子。那走啊！走哦。领到法庭，领到马路。领到法庭的。咪。领走，拦着了，领。跑，自己跑。ô đâm lại放点。给我带落水，你们喝。现在也可以送个医院。哦呦，我丢你妈！你不忙，真的，你不这个。包啊，放条大包衣嘛。哦。你讲咩呢？买个脸了，不，乖。练了。没见过，去医院不？可以，中车了，可以。我那个先了，可以。做了技术，我们都可以，就是说没可以了。我们家听了都是没走，我去之前还是我的接了，我找去了。有点大。上面有个小仔哟，因为我只接两对孩子，我只接一个人，我看好多我就接到到那个吹下巴去家，我们看到看到。他们都在那上去了嘛？我们准备下巴走，两个小仔有点晚了嘛。一上一师傅那个我去看到过。大家，我骗了他不听他讲。后面人家那个，练了啊！这马家不要打没啊？不练。这一做衣服给他盖，你做衣服给他盖回，做衣服来盖回，看看。拿着给医院去打一针。